刘邦是10月份进入关中，而项羽到12月才进入关中。项羽为什么晚2个月？因为巨鹿之战他碰到的是秦军主力，他北上救赵，那个楚怀王雄心给他的任务是啃一个最难啃的骨头，秦军主力都光顾着给项羽打了，顾不上刘邦。刘邦就这悄没哈的从南边武关，他提前2个月入关了。而刘项两家入关之前曾经有一个约定，谁先入关谁做关中王。所以刘邦一入关，刘邦就觉得自己稳定是笃定是关中王了，那么自己做关中王就不能让其他人进来，就派了士兵把函谷关把住了。所以项羽走到函谷关被挡住了，这一挡项羽火了，这一火反映到史记中间就写了项羽2个大怒。第一个大怒，走到函谷关一听说刘邦先入了关，而且派兵把着关不让自己进，项羽大怒。那项羽呢没有办法，那解决的办法就是一点，拳头比一比谁的拳头硬。刘邦当时多少人呢？10万。项羽当时多少人呢？40万。再加上刚刚打完巨鹿之战，那项羽可以无敌天下，一鼓作气稀里哗啦就打进函谷关了。刘邦那点守关的军队根本隔不住项羽打，项羽就入关了。结果走到这个鸿门，项羽驻扎下来，又突然接到刘邦手下的一个司马，这个人叫曹无伤。曹无伤给了项羽一个密报，说刘邦想做关中王，让投降的秦王子婴做相国，而且想把秦朝宫殿的珍宝全部据为自己所有。3条啊，这3条每一条都让项羽暴跳如雷。刘邦要做关中王，但这话项羽没法说，两个人约定谁先入关谁做关中王。那确实刘邦比项羽早2个月，人家先入。第二，让子婴，子婴是秦王啊，那在项羽看来是自己家族最大的仇人，必杀，杀无赦的人。现在刘邦让他要做相国，那项羽肯定是不同意。第三，要珍宝金有之，秦国的珍宝从哪儿来？秦国的珍宝是灭了6国以后，把6国的珍宝都弄到秦国都城来了，其中包括了有楚国的珍宝啊，也有他项氏家族的珍宝。现在灭了秦了，项羽肯定要把这些珍宝收归己有啊，要把自己家族的楚国的全部弄回去。现在刘邦这老小子要全部都占了，你说项羽能干吗？这样一来两家的矛盾就很深。所以项羽第二个大怒，做了个决定，旦日饷士卒为即墨裴行军。什么话呢？意思是说让我的士兵第二天吃饱饭，吃饱早饭，一鼓作气把刘邦给我灭了，下了这个命令。